有民众伫咧成品网络册店买资料后，讲伊有接到电话，对方是一个中国腔口的服务人员，敲来甲伊问，而且佫讲呢，这中国一定会拍台湾。针对着这款的问题，数位部已经派人去查，感受违反个资法。另外，针对企业若准无做好安全管理基步，造成个资泄漏问题，立法院今日已经三读通过啊，要甲这罚金纠权，违反情形伤过严重者，上重会当罚到1500万。中国那边有飞弹直接过来，台湾就会直接投降什么的。伫商品网络册店买阿强拍来安怎办的册，结果煞接到讲是客户来电，内容也写去中国买武统台湾等言论，消息一出，引起各界讨论。不是只是会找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还想要有根本原因之后，透过导入像您刚刚讲的零信任技术等等，来确保说未来这样同样的事情不会发生。我们会在10天内提出完整的报告，然后最后再看报告里面有没有违反个资法。如果有违反个资法的部分呢，我们会依照个资法的规定来处理，包含开罚。但是现在还是要看事实的情况是怎么样，在做，因为现在还在调查阶段。数位部要集法律治安领袖专家，甲治安院警政署等单位，伫16件往成品行政调查，有计10天内会提出完整报告。案件若有违法，会限期改善。佮希望伫2礼拜内做出行政处分。成品回应会全力配合调查。另外，成品线顶的资料甲数据无串联到海外，也登记委托几啊间治安公司进行检测甲防护，也佮会发送信息提醒人客防范。伫这个同时，都因为个资外泄案定传出，立法院会三读通过个人资料保护法的修正案。个人资料保护法增订第1条之1条文，并将第48条及第56条条文修正通过。修正案针对非公务机关企业无先进安全维护义务所泄露个资，会提悬罚款2万块以上200万以下。到时阵无改正会按处处罚。另外，经济重大者是上收罚款15万以上1500万以下。记者综合报道。